再看，试着浏览。哦，是，不简单。第一次现在是在进广告。哦，第一次做可以这么多人。啊，怎么会是铁牛运功伞的广告有吗？现在是有声音的，对不对？你在讲话。现在是有声音的吗？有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哈，那刚刚我们的话题是我再把它给拉回来谈哦，因为刚刚谈到了那个华光社区之前被告跟去行政院陈情，一直到现在还在做各种各样的协调过程。不过在这个过程里面呢，我们看到居民其实被分得非常非常的开了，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情况，然后看起来公家单位也会用不同的状况去处理不同的住户。那类似这样子，住户被分成一块一块一块的一个现象，这个现象好像是在很多的像不管是那个眷户的社区，或者是违建户的社区啊，就老的社区里面经常会出现的情况。那我想维修在这个部分也有一些接触的经验啊，可不可以跟大家来稍微分享一下你所看到？好，我想这个每一个社区都有它特殊的一个状况跟历史形成的过程，所以可能不见得相同。但是因为我并没有真实的进到这个华光社区的这个议题里面来，所以我想举别的社区的例子来作为一个参考。那我还是想谈谈看那个97年的14号公园这个案例。那在这公园上面，其实当时我们进去做了调查，政府对外公布说，其实里面只有35户这个社会局列管的这个中低收入户是需要被安置的。那以35户的这个标准来看，台北市政府是有能力做好安置计划。但是其实不然，我们进去之后发现，里面有1000户的这个社区里面，干脆拿着好了。1000户的社区里面有这个将近300户是符合政府的这个弱势标准的。他们有各种标准。第一个，他可能是农民，他可能是这个单身的老人，他可能是残障，可能是中等收入户，可能是中低的收入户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，甚至于这里面还有一些交叉的复杂的不同的情形这样。那这样不同的情形，它分属于不同的这个主管机关来管理。比如说这个农民，他可能要找退辅会，中低收入户要找这个社会局，然后社会局里面可能有不同单位去管这个有残障现象的。那一些原住民，你可能要找原民会。对，所以我想这个在一个一般的社区里面，一个比较发展比较久的社区里面，应该都是很正常的现象，因为居住的这个居民本来就是一个比较混杂的，然后层层叠叠这个每个人的条件也都不同，每个人的这个发展也都不同，所以这个应该会被如果你要用一些标准来切分的话，的确可以分成很多块。那更何况就是我想华光在这里面，刚刚两位诸位也都提到，就是说作为司法人员有一些特殊的这种跟公务员不一样的这个待遇，以及它的特性，它的机构调整、合并，或是这个调动等等，都会造成他在身份的认同上面有一些不同的这个判准。那么在这样的情况底下，我觉得对社区来讲，我们就更应该要很清楚的，就是说我们是不是有可能去看到这些不同群体之间彼此背后的差异，去了解不同彼此这个被分出来这个区块里面，怎么样在这个不同差异里面找到一个集合的可能，否则我们就会落入一个被越切越小的一种处境。对，我们社区也许